讲到这赖政府上任了后，伫昨暗头一届执行死刑，是枪决死刑犯黄仁凯。总统赖清德今仔日就表示，这死刑无违宪，希望社会来支持法务部依法执行。法务部也说明讲，目前只有黄仁凯和最高检侦报，这犯罪情节是上严重的犯刑。有辩护人到庭监事辩论，也经过法官一致决议，认为已经无非常上诉的理由。恶人有恶报啦，歹人有歹报，所以司法好像一公道。犯下情杀案的黄仁凯，向庆决的这时阵，王爸爸将有手面啊，将这被害者家属、其后甲查某囝拢杀害，希望向手上刑场，安尼一等就是将近12年的时间。根据司法院宪法法庭的判决，死刑是合宪的，并没有违宪。因此，我非常希望社会大众能够支持法务部依法行政。同时，我也要向受害的家属表达慰问之意。这么多年，大家辛苦。总统赖清德慰问被害者家属，这是伊上任了后头一摆执行死刑，也是死刑了后头一摆的死刑执行。验过关押37名死刑犯，另安怎是黄仁凯身边执行的？尊重最高检个案的一个非常上诉的一个审核的一个结果来执行的，没有其他的一个任何的特殊的考量。法务部讲，敢若指到最高检的侦报，黄仁凯已经无非常上诉理由，包含伊的犯罪情节是上介严重的犯刑，也符合宪判8意志。终审判决时，有辩护人到庭辩护，法官一致判决定上介严重的停诉，加上即阵无正伫进行的司法救济停诉，也若头一摆签准死刑执行令的法务部长陈明谦也强调，一切依法执行，无政治考虑。其他的36名死刑犯，必须要等到最高检这个总长审核完毕之后，如果有不符合非常上诉事由报警本部之后，本部才会依法接续处理。其他的36名死刑犯司法法度得到非常上诉，也是面临庆决。最高检也伫答案逐项来审查。法务部也搁再说明，整个执行过程拢是执行检察官依照加入行刑法则规定来进行，无所谓的有定庆决的时间。记者综合报道。